入嚟电脑接送系你得唔得？一连四日嘅电脑通讯展今日起举行，今次嘅卖点依然系特价。喺会展里面，大部分参展商一开始就以减价作招来，1000蚊多啲就可以买到一部新款嘅手提电脑，甚至系1蚊一张2G嘅记忆卡。不过全部都系限量发售。2G SD 卡只售1蚊嘅啫。咁啊，今朝早10点开始咧，5分钟内已经系超过30个人咧喺度守候噶啦。咁啊，不过好可惜啦，就系得30个额啦。咁啊，每人限售一张啦。咁啊，嚟紧3日咧，都每日都会有呢个限量发售嘅产品供应嘅。虽然在深水埗同时举行紧另一个电脑节，但不少入场的市民都说只会去其中一个，而部分人只是行了几个钟就已经有非常丰富的收获。10000蚊到啊，电脑啊、摄像机啊，同埋嗰啲有关啲小电子产品，呢度乜都有，你中意咩牌子，咩产品，基本上想不到嗰啲有，想到啊肯定有。其实主要集中啦，唔使即系。行咁多地方咯，因为呢度喺晒，可以揾到我哋需要要买嘅嘢咯。不过有参展商就话，两个展览同时举行，人流被分薄。除咗有电脑商场嗰边亦都有个电脑节之外咧，咁亦都太多电脑节啦，咁导致到有好多啲用家可能都喺唔同嘅电脑节买咗佢哋自己嘅产品，咁就亦都未需要咁快去更新或者买其他新嘅产品。他又说会用送赠品等不同的销售策略，希望能够挽回些小生意。而在朝早，大批市民在会展外排队等候入场，大会较原定时间提早3个钟头，在上午10点20分开放给市民入场。